臣福尔康要对所有不好的事情说。妈妈是我的自尊，就该一次。
己已经把我伤口化作玫瑰，我的泪水已经变成雨水，早已轮回。我已经把对白留成了永远，忘了天色究竟是黑是灰。分手伤心里面。
天空尽头的角落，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，凝望你沉睡的轮廓，看海天一色，听风起雨落，执子手吹散苍茫茫烟波，大雨的翅膀已经太辽阔，我松开时间的绳索，长街黑暗无行人，卖豆浆的小店冒着热气，从前的
从前少年时，大家诚诚恳恳，说一句是一句。孙老师，进电梯。我去几楼？一楼，老师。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你要干什么？你不用这么挤吧？超重哎，朋友们，朋友们超重了。那我先出去，我走楼梯，我走楼梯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每次都会做到两个选择。想合作的三位女歌手，巩俐娜，啊，我们公司吴宣仪、孟美岐 ，OK。你不想跟巩俐娜老师合作？巩俐娜老师，对不起。OK， 说出三个贾玲姐的缺点。太好，太漂亮，太温柔。不算，这不是缺点，这不是缺点。虽然答错了，但是赢了我。脱脱吗？这没逻辑吧？脱了，来吧。换个问题。你们是在折磨我的心理吗？你们要脱就脱，你们要脱就脱。周深，火山爆发了！哎呦妈呀，周深！哎呦妈呀，周深！周深还没进去呢。周
终身成我身上的挂件了。来，继续往前，往前。等一下，我被终身瞪出来了。没事，没那么恐怖。我胖嘿。继续。哇，终身，我们可以摘了吗？可以摘了。黑吗？这么黑。哇塞。我不敢。啊！什么？什么东西？啊！什么？啊！哇塞！哇塞！哇哦！这是鱼啊！这是什么？这是鱼。这是你摸。不！快走，快走。是真的害怕的，你听到没？至于这么害怕吗？我的妈！有毛！别过来！我知道这儿有谁拿着一个什么毯子。嗯。我抓住了，周深抓住这个。我好害怕！你在这看着爽不爽？咱们拿着，放来，你跟我一起看吧。你们看得很开心啊、哦！这个歌好好听。哎，别玩了。小燕子，陈福尔康要对所有不好的事情说不不。起脚。我你是不是有点太欺负人？这更欺负人，这样更羞辱你。你打呀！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布。周深的这件像一个贵妇的呢子大衣。不用这样去证明小矮人吧。有个问题，为什么我的衣服是所有人里面最长的呢？你看人家是怎么配的，所以我是他、啊，对，你是他，所以你还不够矮，人家是拖地的，你看见没有？我怎么这么适合这套衣服啊？嗯呐，相见，相见。走吧，走吧，上车，上车。周深，哇，周深，周深，我要是你，我就不演这一段，我上不去。来，周深，你跟那个玲姐一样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周深，你是不是听错题了？是生气，不是砸气。对不起，我发现你蹲下来了。对，我怕你这样，我赶紧。然后看见林姐坐下来了。厉害，厉害！把我逼上死路了。这次你们满意了吗？满意了吗？周深生气了，快点！周深，也给你个特写，喝一口。你干啥？你为什么就用这个特写？不是，小朋友。哇，周深这个假发真的长在你头上的，好像500啊！所以掉了。哇，也太适合我今天的装扮了吧！有点难，四个字。你要注意整个情节，我不是表演字。哦、你是情节。对。这是翻跟头啊！这是其中的一个片段。啊，片段。什么动静？墨西哥撒盐了你。哇塞，从哪儿掏出来的？
哇塞，这么哇，这真的还在，有点惊悚的表情。好，准备好了。牛还等你来买一块，特别划算嘞，还要你味道哟。好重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哦，他们在干嘛？尖子。这是五个手指头，这四个，这三个，这两个，这一个，这没了。哦，这就是零了。原来是这样的，可是这不是零啊，这是五啊，五这就是握拳头啊，直叫我。他们这么不愿意跟我玩游戏吗？对。那我先走了，你们先玩着。你最想对你的粉丝说什么？谢谢你们。你不要再想，我不要再想你。你爱想不想？龙卷风。答对，我不要再想。为什么念出来那么陌生啊？这首歌，我就说我知道这首歌，想不起来。熟悉的、陌生的这种感觉，空空如也。泰国、新加坡，咖喱咖喱。故事的小黄花，晴天。没办法，好可怕。说散就散，我没有开口。第一次，处处吻，我们的爱，沙漠骆驼。下个路口见。我的妈，太厉害了！啊，周深。那只能我先吃咯。什么演员薛之谦？答对。哎呀，你看上我啊。嗯，还蛮好吃的。赶紧放下一个歌，我们不想听了。我怎么每首歌都那么熟，但就是不知道。周深开始懂了。孙燕姿。答对。放凉绳下去了。你把虾全吃完了。肉呢？周深，毛不易消愁。哎，我都没有听歌。哎呀，好好喝，我没吃到。好好喝。他对着我一直炫耀他的鸡味儿。周深举手了。眼泪，孟庭苇。谁的眼泪在飞？孟庭苇。答对了。谁的眼泪在飞？是不是疼哥的眼泪？你把疼哥唯一一个知道的题给答了。这个我知道。周深。好春光，然后春光灿烂猪八戒。你看，恭喜。我说他俩坐下吧。我们俩先撤吧。周深。失恋阵线联盟草蜢乐队。恭喜答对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可以放一些几百年前的歌吗？薛哥去吗？许仙，许仙，许仙。那个千里走一回，不是千里走一回。千里对了，千里难。高胜。还有这个。算了吧。还有算了吧。高胜。强势，东北。每天起来看见的啥？路边的野花不要采。朱明英翻唱过吧？但是这个版本是翻唱也不算吗？送你送到，就是朱明英嘛，这就是朱明英。捡漏，捡漏。啊啊！你绝对知道，特别高，贼高的一首歌，那个。林姐，你绝对听过，我也知道，你绝对知道。两只蝴蝶，雨花石，石头唱的，恭喜答对了。是那个不。难我一。哎。啊。难我一。啊啊，那个李谷一，是李谷一吗？醒醒。周深提醒过于明显，太过分了！你难忘今宵，我们耳朵真的是聋掉了。难忘，你都已经完全接近李谷一老师在春晚上的那种声音了，还以为是悄悄唱的吗？不管不顾的，我们在这喊他周深，周深，难忘。这种提醒过不过分？
没人管吗？烂了，看我！娘，我回来了，娘！哎呀，你回来了，娘！带着什么呀？先回家再说，回回你的家。我的家是哪呀？你的家当然是娘的家。周深 ，SH 一波斯猫，恭喜！我还是 SH 的粉丝呢，气死我了。猫眯着他的双眼，波斯猫踮着他的脚尖。我的妈呀，你们俩会跳？会跳，给我站出来，出来！看他呢，这个两个男人的人设。踮着他的脚尖，走。还有转圈，一转眼却又看不见。这不是来了吗？这已经出登场了啦！懵懂王菲，答对，一个。周深，Selina 王力宏，你是我心中的一首歌，你是我心内的一首歌。不 ，Selina。我对了，我对了。Selina 任嘉萱，错。王力宏 ，Selina 王力宏，不是。我现在要说，我在说 Selina 的中文名任嘉萱，我还没答完呢，你干嘛说我错啊？我求你了，这些歌我都知道。来，先答对。哇，这是太难了吧？坐先。周深，不行不行，都知道都知道，比谁说的多，比谁说的多。我来，我说的多，你说的不多，我说的多。周深来，北京欢迎你，北京欢迎你，群星，答对。哎，这太牛了，我知道这是北京欢迎你，但是人家用智慧有问题，人家说了群星。我吧，杨迪，杨迪，想见你，错，想，周深，831的想见你，想见你，哎呦，哎，太狠了，他名字有三个想见你，太厉害了，哇，快走，孙一丹的错。不是孙一丹，他不叫孙是吧？不姓孙，但是什么一丹？他名字叫什么一丹？三寸日光，不对，三寸日光是梁静茹的。三寸天堂，对，谁的？三寸天堂，李一丹、王一丹、刘一丹、马一丹、洪一丹、张一丹、赵一丹、周一丹、丁一丹、吴一丹、来一丹、来一丹、刘一丹、王一丹、马一丹、赵翔、赵一丹、孙一丹。周一丹、王一丹、李一丹、我一丹，这个饭我们不吃了，好吧？赵一丹、罗一丹、张一丹、连一丹、欧阳一丹、欧阳一丹、连一丹，1-1。连一丹，我都到欧阳一丹了，百家姓都要说完了。连一丹老师，对不起，为我们上面有可能提到的各位一丹老师们，对不起。来啊，这首啊。我有机会了，我有机会了，哪个女歌手？就是我们这个剧里的歌，我都听过。错爱是吗？不叫，有个错，爱错，只爱要爱，偏爱，歌手名来。偏爱杨幂，刘诗诗。不，你听你声音像胖的。男的，男的吗？女的。偏爱。张什么金？张芸京，张小芸。张芸京。加油。啊，好熟啊。是什么歌？哎，周深，《爱的华尔兹正爽》。答对。Oh, no. 说实话，真的难。周深是碾压式的赢了你。上一次你们俩是在抗衡，这次你就。植物的歌。雪花飘。雪花可以吃啊。可以吃，真的雪花真的可以吃。雪花牛肉味道最好。大鱼，大鱼，
大鱼的翅膀。你太过分了，周深自己的歌。我像只鱼儿在你的河上。叶子是不会飞翔的翅膀。鸡翅膀也可以吃，鸭翅膀也可以吃，叶子也可以吃，你看你选哪个吧。算了算了，你看这道菜。群英荟萃，什么群英荟萃？萝卜开会，这可以萝卜啊。那个呢？那个王蓉的那个。那里有小鸡？我爱你，就像爱是你。还有王蓉，还有一个什么大鸡小鸡什么？高高高高高。这一轮我们将唱青的歌。那个青是必须这个轻盈的轻，是不是？轻情请庆都行。一分钟唱出带有十首青字的歌就可以吃。青春是梦想的翅膀。问世间情是何物？猜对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？这一首歌，这是两首歌。梅花三弄这是。好，请你不要到处口口啊，爱情三十六计。这就我错了，没有下去。下吧。下吧下吧。你不能一个人干着呀。来来来来来。加油加油。可以吗？真的不行，我来。没事我可以，没事我可以。这样，我在水里等着你。哇塞，小心我别撞着你，你去那儿。没事，我在水里等着你。你是一条鱼啦。我现在都已经习惯了，我上来我还觉得没有回归我的大海。OK 吗，周深？我可以，但是我隐形已经冲掉了，我看不清大家。啊？冲哪儿去了？我不知道。啊？冲池子里去了。等一下，眼镜啊？眼镜掉了。不是，是冲池子里。等我一下，隐形眼镜是这么找的吗？在眼睛里。他转在了眼睛里。啊，回来了！啊，回来了！我真的不知道，就是找隐形眼镜是这样吗？我试试吧。哇，这个太软了吧也。你先。对。对。慢点，慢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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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的，慢点，慢点，我的，太急躁。不是，这太不稳了。我还没躺上去，我帮你，帮你顾一下，就试一下。原来这个这么难。好，接下来的生活就靠你自己了，加油。就帮你到这。好，我加油，请准备。哦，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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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赢了，哇，完了。哎，这么灵活呀！我还没看见，可以再表演一次吗？这么快就迎来了我的高光时刻吗？哦。可他这是奔着十圈去的。他赢了。哇，有天分，有天分。你是个大泥鳅，不是大鱼。那我们先从蓝队开始吧，其他成员在观看区就坐。蓝队挑战，当，请准备，三二一。哎呀，这么可爱吗？这个好久啊。对呀、啊。哦，这么快。哦。这都没穿好。当山峰，当山峰，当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，当河水不再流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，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无，我还是不能放任。
的温柔，是我今生最大的守候。这没有扣的。当太阳不再闪烁的时候，你是如此转动。当春夏秋冬日来变换，全部丢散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散，不能和你分散。收下你今生最大的眷恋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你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。青春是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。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。醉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落了俩帽子，因为我看到我有帽子，我不知道有帽子，我也不知道。三个地主家的傻儿子，不是你们进去怎么知道这身是周深的呢？因为这个小啊，我也不知道，我都没犹豫，我就去穿这一套。接下来请观众评审打分。哇，这么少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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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个东西好像不在小蔡的身上。啊，不在吗？现在老要看看我的鞋底，好害怕。你这么一说，对，应该都在去了。这你是鞋底，嗯，真的假的？太可怕了！咋了？周深的鞋底，在周深鞋里。谁弄的？郑凯，郑凯，郑凯，反正挺不用贴，放进去，放进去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好。哎，太难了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太不容易了，我们太不容易了。这一组太不容易了，艰难。你们的节目太吓人了。晨哥，你们。哎，晨哥。你看周深跟小耗子似的在那蹲着呢，周深太瘦小了，我咋能撕周深呢？你的爱这次就开始，你这么积极的吗？我不想，我还没发芽，我不想，我不想，爱周深。哎呦呦呦！哇！哇塞！哇塞哇塞！哇塞！激烈的激烈的！啊！哇！安全，我现在是太强了，太强了。谢谢老师，可以来加油，等你们哟。你刚刚不是说你船夫唱的歌是吧？我唱个许大夫唱的歌。娘子娘子生得好美丽，他是大夫吧？是许大夫，许仙唱的歌。对对对对。我把你画成画画家，画家，对对对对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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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可以。好，我来我来。再把思念一点一滴化成雨落下，
等一下，你知道你们唱过是画家，但是我在里面唱的是歌手华晨宇。我唱到他们，到他们，到他们，这个算吗？当然算了。那这样的话，我能唱出一堆来。好，我还有一个。等当冬天的雪化成雨落下，又是歌手，你怎么那么喜欢我？上海那么大，有没有我的家？我想有个家，我想要有个家，一个不需要多大的地方。老师，您可能需要大点的地方。对不起，那就跟你住，这好像不用太大了。来，从深深开始。好，一二的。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好，升调，升调。升多少？升八个度，八个度。八度，直接高一个八度吧，直接八度吧。直接升八度。想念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还可以再升半个位。哇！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再来半个，再来半个。好，应该还可以再半个。再来。贾玲有点没吃饱的要馒头的意思，再来半个，再来半个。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应该还可以再办吧。我帮一下你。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哎，妥，妥了，妥了，妥了。OK， 还可以再办，还可以再办。感觉不太想见到他。来，对，你就是不想见到贾玲。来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，我只想见你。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好了，赵小肚子光一拳还能上去？不行不行不行了不行了，你瞅这眼圈，我还可以。对，我有一个。哥哥门前一条弯弯的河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轻轻的歌。易中天。在梦里，像，太像了，对对对对对。啊，到赛老师。梦里，梦里见过你。这个很厉害。耶。我要听赛老师原版。原版。是你。像吧，像吧，像像像像像。梦见的就是你。还有，你把我往上扔吗？不把你往上扔，你只要配合我就可以。我可能会拒绝。我来配合可以吗？你有多重啊？我挺重的。坏了。挺重的，挺重的。要把你扔上去。我要抡的时候，你把腿要抡的时候。抡的时候。潘老师，咱离远点。离远点。来，耶！那山的子孙，耶！那山的子玲儿。
我今天带你去见我的家人，毕竟咱俩在一起也有一段时间了。你真好，咱俩在一起才七年，你就带我来见你的父母，你怎么这么好？玲，我家是音乐世家，哦，全家都是搞音乐的，他们只要音乐感觉一上来呀，随口就唱。到时候你别害怕，你跟着你的音乐感觉去应和他们，他们一定会特别喜欢你。赶紧进去吧。啊，我的太阳。哎，哥，你回来了。哎，弟弟，这是我弟，这是我女朋友小玲。弟弟好。想必你是练空手道的吧？哟，弟弟怎么这么说话呀？哎呀，你空手来的吗？我弟弟平时喜欢开玩笑，你别介意啊。这也太会开玩笑了。你还是不了解我，其实我这个人吧。你这个人怎么了？我就是我，是颜色不一样的烟火。你们请坐，欢迎听我在这唱歌。我喜欢我。想问一句，上次临来好像不是这个。行啊，厉害了你！哎、上次领来的还不是这个？不是我，我弟爱开玩笑。嫂子，你家哪儿的？东北的。我的家在东北松花江上啊，不在吉林，不在辽宁，在黑龙江。谁把我的口红弄断了？谁呀、啊、这是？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，省吃俭用的买了你。为了这根口红，我从二张时的呼吸都曾反复练习，小心翼翼没敢将我的口红用掉千万分之一。现在它被折断，我在夜里想了又想，肯定是你。什么？你竟然怀疑是我弄坏的？哎，你的怀疑将哥哥深深淹没，一根鲜亮口红热的火，行人在口红的缝隙里游过，我分析过，肯定是他干的。哥，你怎么能冤枉我呢？你就承认吧，弟弟。我太失望了。你说你是哥哥，我是弟，你要为我遮风挡住雨。你说口红是我百端的，从今以后咱俩没关系。小沈阳加油，小沈阳，小沈阳加油，小沈阳。你看谁呀？我到家了。用我这个，用我这个。你过分了！你过分了！站站站！哈哈哈哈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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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哈哈
你们怎么笑这么开心？我觉得可能就上天是公平的，就是给了周深一副好嗓子，就没有给他一个特别协调的肢体。说话这么婉转，不会刺伤他的。不会的。又是鸟。对。喳喳喳喳。对对对。咕咕咕。对对对对。叽叽叽喳喳喳。对对对。最后一个。叽叽叽喳喳喳。是这意思。一号，哇！周深，为什么你还不会跳舞？过分，来这招。五号，在哪？车。哇塞！哎，完全周深是趴在地上走的。周深这个 M， 一看这个 MV 拍的多。对。四号，在哪？柜子上，柜子后面，这边。好，只有头顶。六号，隔壁，他的隔壁。欢迎。三号。十一号。吹风机。哇！二号。二号，自己盖风扇。七号在哪？只要你记得我。九号。去哪儿啊？去哪里啊？周深，下一期还要来哦。你是我，你是唯一的神话，我只爱你，因为这个。你是五代，我崇拜。十号，只能爱你，不记得有了什么伤。好精彩，特别棒。周深，我跟你说，你表现得太好了，他们给你放完了一首歌。九号，绕着我在。对，葛先，村转了一圈。